当我假装吃着狗窝的东西。还给我，快还给我！这娘们到底要干嘛？真给我无语了！看我好欺负是不是？哦，生气了，别拍了，你还拍？没点眼力见是不是？好了好了，怎么会吃掉你最爱的帕特冻干？特地选了你最爱的兔肉和鹿肉味的，肌肉骨骼内脏8:1:1的科学配比。还是我喂吧，哎，不给你，还是不给你，哈哈。